自己从事那么久，当然很希望就是台湾会有更多人来参与划船这个项目，推广成像田径、跆拳，人人一听就知道哦，划船是什么。刚好刚过完生日，然后后来就遇到疫情，接下来就是原本计划在4月的奥运资格赛，先是改地点，从韩国然后改到瑞士，后来到瑞士之后又说要延赛，这样应该说到目前为止还不知道说会几月会办这样。然后在心态方面，我觉得就是比较成熟稳定，一个稳的状态。这3、4年开始，我觉得有比较受到就是国家的重视，比如说在我的防护方面，像我现在就是有物理治疗师跟着，然后在购买器材方面，就是国家他们也会拨一些预算给我们，然后让我们买比赛的船只或是一些器材。那当然协会他们也会定期的问我们说，最近有没有什么需要啊？他们可以帮忙，就会尽力去帮助我们。因为我刚好去年4、5月的时候才刚开始恢复训练，然后到今年差不多才1年多。那我觉得刚好趁这个机会，我刚好恢复我的体能之外，又可以休养我的身体，就是刚好物理治疗师可以好好的让我的身体状况达到最佳的状态。那在训练上反而就是更注重技术方面，就是变成说可以脚步都慢一点，不会那么的累这样子。